同学们好，接着我们来看第7章第5节识别和评估重大财报风险。那么在这一节教材的考点有6个，先来看第6个。第6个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本章你不是了解识别评估吗？何以见得？那么你在底稿里要记录什么？这个内容是新增加的。新增加的内容我们还是要重视，谁知道它考不考，对吧？所以这个新增加的老师得告诉你啊。然后呢，请大家看第2个问题，评估固有风险等级是本章新增加的，它的可考性是100%，不用怀疑，对吧？而且有难度。如果我们评估固有风险等级是接近或者就是最高级呢，最高等级它就是特别风险。所以在评估重大财报风险这一节当中，第2个考点新增，第6个考点新增，然后呢，第3个考点做了重大的修订，第1个考点也做了修订。好，我们了解本节评估识别评估重大财报风险6个问题啊，有第2个新增，第6个新增，第1个、第3个做了重大修订。OK， 总之呢，这本节的6个考点，老师带着你一一拿下来啊。好，第1个问题就是识别和评估重大财报风险，实际上是有要求的，有财务报表层次，我们简称报表层次和认定层次，等于说你识别和评估重大财报风险，或者是财务报表重大财报风险，就应当识别和评估报表层和认定层的。这个希望大家也是要接受的啊，就是从这一节开始就不停的唠叨，对吧？好，那么在注册会计师识别评估和应对重大财报风险的过程当中，我们应当将管理层的认定啊，认定是着手管理层在报表中的一种表达啊，一种表达用于考虑我右手确定的错报的类型。这个问题实际上是第1章第3节认定的理论，就是说被审理单位的认定的类别决定了我错报的类别，我在评估的时候就是根据认定来识别错报，这个错报就是某一个认定的错报，就是这个意思啊。好，在这个考点当中有4个方面。第一呢，我识别和评估的作用步骤增加的。第2，我识别和评估报表层、认定层，在这个认定层次当中有新的提法，有修改。好，那么我们在识别和评估财务报表层和认定层次的重大财报风险，当我们发现有2种情形的时候，这个财务报表不能审了，我们要终止，等于说不可审了。不可审的意思呢，就是说我们这个时候是要终止审计，或者是说我们不要钱了，我们要命，知道吗？要保命了。对，因为这个不是纯粹的要钱要命啊，就是说这个财务报表会计记录的可靠性存在着重大的疑虑，或者管理层不诚信。如果我们对这样的报表行政阶段发表意见呢，我们的风险很高，我们不可审，我们可以考虑不可审，不是国家规定必须不可审。 OK， 好，这一个考点有4个内容。先来看教材有修订的啊，识别和评估重大财报风险的作用和步骤，这个表达有修改了啊，大家要注意，根据这个2023年的教材来备考，请大家注意要按照这样来武装自己啊，理解。第1个，我们在识别和评估重大财报风险啊，如果我们在识别和评估重大财报风险，能为风险应对提供方向性指引，涂了颜色的大家特别注意，是修改了的提法。对这个修改了以后的提法，我们第1个要重视，第2个它要考，我们要快速反应，对吧？这句话呢说的根本没有问题，只是不好理解。他说识别和评估重大财报风险能为我们注册会计师去应对提供方向性的指引，是什么意思呢？我识别哪里有错报，那么针对这个错报我怎么去设计程序？那我们的程序是什么程序呢？举例，了解
被审计单位积极环境，包括了解内部控制，好，了解内部控制，如果不 OK， 那么我的控制测试是不做的，然后我就得直接做实执行程序，而且实执行程序它是要打开的，在第8章打开，是吧？实执行程序有实质性、分析程序和细节测试。由于我们了解内控预期无效风险这个内部控制无效，控制测试不做，那么在我接下来对这样的认定我要做程序，我是有方向的。什么方向？你看我这个程序不做，我要做靠实执行程序，而且我的实执行程序呢一定是要包含细节测试的。什么叫方向后面该怎么做我知道程序的设计了，举一个例子了，对吧？好，后面呢他说我识别和评估重大超破风险，能为风险应对提供方向性指引。什么叫方向？指哪里打哪里，对吧？我们说什么叫方向？指哪里打哪里，哪里审计哪里不审计，什么程序能做，什么程序不做。举例主要是要理解这句话。他说有助于我注册会计师制定总体应对措施，而且呢也用于获取充分适当的证据的进一步审计程序的性质时间范围，对吧？我只要是谈程序，他就会谈什么程序，比如说实执行程序什么时间做，那么如果风险高，我就要期末或接近期末，范围我就要扩大。所以这个识别和评估重大超报风险，根据这个 what 我来决定 how， 根据你的病情决定我的治疗方案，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事情，只不过是用来说的比较高大上，比较文绉绉，对吧？只有这样的，我先诊断病情，我才能够治疗。所以我的评估为我的应对是有作用的，最终使我获取充分适当的证据，合理保证财务报表不存在重大超报，将低的审计风险对财务报表发表意见，是不是？就这个作用。这句话大家理解了以后读一遍没毛病。其实讲的都是很框架的内容。对，第二步骤，因为这个内容提出来的观点是新的，我们新的提法一个都不放过，知道吗？一个都不放过。我们采用的第7章，无论是老师编的轻松过关1也好，还是讲课也好，亦或老师跟你出题也好，我们都是这个政策，绝对不藐视新增内容。新增内容我们一定要体现的。好，我们的步骤呢，第一个，我要利用风险评估程序了解的信息，因为我做风险评估程序得到的一些信息用来评估嘛，所以他说通过风险评估程序收集的信息可以作为证据，或者是实际上是我们识别和评估本期的重要的基础。这个观点没问题啊。那么还有呢，你在识别和评估的时候，除了本期获取的信息以外，你还可以考虑什么呀？注意这句话，在客户关系和具体业务的接受保持的时候做的程序，这是什么时候啊？ 2.1 初步业务活动的时候。好，我本期了解识别评估得到的信息是证据，我承接业务的时候得到的信息也是证据。好，第三，以前审计我现在审计的是2022年度，那我审计2021年，对被审计单位甲公司有了解，审计2020年有了解以前审计。还有呢，我没有审计，我第一次审计，首次审计这个甲公司，但是我曾经为甲公司怎么了？通过其他的途径获取与本期发生的相关的信息，我可以通过外部，然后我为被审计单位甲公司曾经提供过其他的不影响审计的业务。对这一句话就是说，我的步骤第一步，利用你所获了解的信息。这个信息的来源呢，信息的来源有1、2、3、4，归纳总结归纳一下。第一，本期我做风险评估程序收集的，风险评估程序是本期做的程序收集的。第二，我在每年承接这个业务或者连续审计这个业务，相当于我都要做一个初步业务活动的，
那么连续审计下也要对客户关系和具体业务的接受保持，看看有没有变动的。对，这个第二个。第三，我如果是连续审计，那么以前期间审计我获得的信息对本期是有了解的。第四，通过其他途径获取与本期财务报表发生错报相关的信息，包括从外部的行业监管的，还有这个媒体的，是不是？还有调查的等等。大家注意归纳。第二个步骤就是识别2个层次的重大错报风险。我们说在第1章第5节老师给大家讲过啊，如果整个审计教材我们用一个词来概括，你觉得这个 CPA 的审计只有一个词最重要，那么这个词老师跟你讲过了，那就是它重大错报风险。还有重大错报风险呢，是被审计单位财务报表在你审计前存在的，它非常的奇怪，它最奇怪的一种风险，只有它才有2个层次，别的风险没有，知道吗？所以我们一看到重大错报风险，老师在第1章第5节就给大家讲过，重大错报风险是非常奇葩的风险，全世界只有这个风险有2个层次，假定重大错报风险有2个层次，所以我们识别和评估都会考虑2个层次。好，第一，要求分成2个层次，这是识别的2个层次的第一点啊。作者会计师应当利用了解获得的信息，判断确定的某风险因素，请听。比如说，通过超出正常重大的关联方交易，夸大了本期的利润，那么这是一个风险因素，关联方交易，但是它对财务报表来讲，它的影响是什么呢？就是说，通过这个交易的收入的确认，能够扭亏为盈。那么这样一个风险因素，虽然是一个事项，关联方交易的事项，但是它对财务报表来讲是财务报表层次的，因为它改变了被审计单位的盈亏状况，具有广泛性啊，因为这一个交易就可以改变报表的主要的项目的性质，比如说由亏损变为了盈利。好，某风险因素，举例关联方交易，请注意啊，它是怎么说呢？某风险因素，老师就举超出正常的重大的关联方交易，写个17.2啊。那么与财务报表整体存在广泛联系，并可能影响多项认定，进而它属于财务报表层次的重大错报风险。请注意，它属于。但是如果说我再举个例子啊，如果11.5被审计单位啊，它这个有一笔什么呢？11章第5节生产与存货循环的审计，有一笔这个销售收入，但是它是什么呢？它的产品发出了，但是呢未确认收入。从存货的角度，产品已经发出，或者这个从存货的角度，这个产品呢已经发出了，它的存货还放在被审计单位，也是销售，对吧？那么这个存货能不能纳入到被审计单位，能不能纳入盘点？作者会计师怎么来确认这个问题？如果说他把已销售、客户未提货的这个产成品存货纳入盘点，它不会影响到整个财务报表层次，它是属于认定层次，对吧？它不存在广泛性，就是说一个风险因素，就是我们刚才举的4项，比如说一笔超出正常重大的关联方交易，可能够改变财务报表的盈亏状况，那么这一个风险因素就是财务报表层次的重大错报风险。比如说老师举另一个例子啊，在我们生产与存货循环当中，我们在被审计单位存货盘点，我在监盘的时候去判断它哪些存货应当纳入盘点，我们发现某一批存货它是已经销售了的，但是还暂存在我们被审计单位的这个仓储，那么这个存货被审计单位也把它纳入到盘点，不应该纳入，那么这个问题对财务报表我们假定说认为不存在广泛，只是影响到存货的期末数，对吧？它不具有广泛性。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一个事情来了，我们要判断
哎，它是报表层还是认定层？这是第一点啊，举例了。第二，我们要求考虑这个风险因素，请注意，那个风险因素有几种呢？请注意，有2种。比如说，我们应当在考虑相关控制之前识别重大超报风险。哎，我还没有去控制它，它就有重大超报风险。那个是什么风险因素呢？风险因素一，固有风险；二，控制风险。他说了啊，所以老师跟你在这里咬文嚼字，他在咬文嚼字，我们必须要咬文嚼字，对吧？就是说，应当在考虑控制之前识别重大超报风险。就是说，我要识别评估固有风险，我还要对错报的初步考虑为基础。什么基础啊？错报的发生，错报如果发生是重大的，哎，均具有合理的可能。其实就是说，我们要考虑风险因素的固有风险因素，它是有可能产生重大错报的。什么项目啊？比如说老师讲了17章第2节的超出正常的重大的关联方交易，其实可能不是舞弊，但是它就是这个固有风险因素，它很可能是什么？发生错报，而且是重大的。还举个例子，比如说第9章第3节收入确认。收入确认呢，它有固有风险是比较高的。啥意思啊？就是我要了解评估，太容易发生错报，而且呢，这个错报它可能还是发生的时候对报表的影响是重大的啊，就是要考虑是什么风险因素。第一个呢，就是一旦风险因素存在，我就要考虑是影响报表层、影响认定层。第二个呢，我要考虑风险因素，要看它的固有风险。好，接着第3，评估2个层次的。我们在评估重大超报风险时，应当考虑相关的什么控制风险。就说固有风险高，这是一，哎，我又没有控制住，这是控制风险。结果呢，这个重大超报风险就高。它是先说固有风险，然后控制住了吗？对有容易发生错报的地方，被治理单位是要有控制的呀。它设计和执行了必要的内控吗？设计了怎么样啊？没有搞定，没有控制住，就是重大超报风险。好，我们来看这个作者快递是在评估重大超报风险时，应当考虑相关的控制的影响。什么影响？控制住了没有？对吧？有没有控制？有控制。执行了吗？执行。控制住了没有？没有，那就是导致了重大超报风险，对吧？第二句话，我在评估报表层和认定层的时候，都应当考虑固有风险和控制风险2个因素。这都是只要涂了颜色的，你要小心都是变化了的啊。但审计准则要求我们识别的认定层次的，应当分别评估固有风险和控制风险。固有风险是1，控制风险是2。如果说固有风险高又没有控制住，那么重大超报风险就是3。1、2，固有风险高，它可能高；固有风险高，可能控制住了，不一定高。但是如果没控制住，哎，它就高。好，我们第4个点就是评价证据是不是当。请看第1句话，我证据从哪里来？风险评估程序来的。那么实施风险评估程序能否为我评估提供依据啊？能否为我识别评估重大超报风险提供适当的依据？作者快递是应当评价，就是你做了风险评估程序是不是足以评估？如果不能，那么我要追加风险评估程序，对吧？直到我能够，就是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医生跟这个病人看病诊断到底得了什么病呢？第1天做了检查，第2天做了检查，还不知道他的是什么病，就是这个意思。那么第3天在各个科室专家进行会诊，一个科室从他到住院部，这个科室解决不了，追加风险评估，直至诊断这个病情是什么病情，或者是一种
多功能的一种综合影响，对吧？好，第一句话，第二句话，第三句话，注册会计应当考虑通过实施风险评估程序的所有的证据，无论这些证据，这也就是现在我们这个教材背后的准则修改它几乎是在拼命的在提要求，在呐喊的，就说注册会计师你获取的证据的时候，你这些证据有的是作证的，有的是矛盾的，你不能偏向于获取什么作证的，就说你总实际获取那种很巧合的去解释，而你排斥和舍弃什么矛盾的，那么这样的识别和评估是违背了职业怀疑的。职业怀疑要求什么？我们对哪些要保持职业怀疑啊？就是矛盾的，我是要保持职业怀疑的。如果你倾向于去获取 yes 的证据，而且呢，你就偏向于去获取 yes 的，你排斥 no 的啊，你偏向于去获取 yes 的，排除 no 的，那么你评价审计证据就不审慎，是不是啊？不审慎。好，这个观点呢，应该是2023年最大的一个变化，就是观点上的变化，大家一定要小心。好，第五，从整个审计过程来讲，你在不同的阶段要获取证据，可能要对前面的进行修正，修正以前的，那么修正了以后，你的应对你的程序也要修正。这个修正呢，就是本节要第5个考点要解决的理论上。好，举个例子啊，请看他讲的这些话呀，其实我们用一个模型就好理解。请看，咱们了解被审计单位经济环境，包括了解内控。从内部控制来讲，很直观。如果我了解内控，预期有效，请看啊，我控制测试通过审计抽样，根据样本的结果推断总体，我得出的结论总体可接受啊，也是有效的。那么我实执行程序呢？我也搞抽样，结果发现我实执程序就不要做那么多嘛，因为我了解内控预期有效，控制测试说，哎呦，真的有效的啊，真的有效，我实执行程序少做，结果我实执行程序少做还是要做嘛，还是要实施实执行程序嘛，结果发现查出了舞弊。舞弊说明呢，舞弊事实，我查出了舞弊的事实，就是有人说，哎呀，你了解内控说 OK， 控制测试说 OK， 结果查出了舞弊，那是不是打脸了？对，那怎么办？那就说明你这个控制测试说有效，你了解内控还说有效，就打脸了，怎么办？那舞弊的事实就可以说明这个控制测试控制没有那么有效，你就要降低对控制风险的什么？它的控制风险就是高，你降低对内部控制的信赖，你要把这个控制风险它就是不 OK 了，不 OK 的时候，你的程序就不能少，你就要多。同时，你查出了舞弊，这个控制已经被串通或者是被规避了，你测试的结果根本没有意义了，就否定了你控制运行的结果，也否定了你了解预期有效，就是修正嘛。那怎么办呢？那我就舞弊的事项做专门的应对，就是这个意思。你看啊，带着你看一下这句话。所以说审计过程的推进，什么叫推进呢？审计过程怎么推进呢？了解、识别、评估，然后来应对、控制测试、实执行程序，我们就是按照这个去推进的啊。好，注册会计师获取新信息，比如说执行控制或程序后获得的新的信息，执行控制测试说有效，实执行程序查出了舞弊，与之前识别的不一致，注册会应当修正以前的评估，那么我就要评估原来的风险说是低，那就要调高，程序呢原来说少，那就要修改程序可能要修改程序的性质，范围要扩大，对的。好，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识别财务报表层次。注意啊，我们要分2个层次，带着大家看啊。第二个就识别评估报表层次，好，跳动一下啊。第3个识别认定层次，就是我们要分成报表层、认定层，分别识别。一个风险因素来了，我要识别报表层还是认定层？来看，某风险因素一旦出现，我们就要判断，哎呦是报表层，哎呦是认定层，就这个意思。比如说，如果我们在被审计单位被审计单位甲公司在哪里呢？
在经济不稳定的国家和地区开展业务，它的资产的流动性如果出问题，或者是说这个客户流失、融资能力受限这些因素，比如说哎呀，你这个被审计单位所在的国家和地区在哪里啊？比如说在阿拉伯国家就不用我解释了吧，对吧？不稳定，政治不稳定啊。好，当然在中国是政治最稳定的啊，在经济不稳定的国家和地区，这是一个吧。那么你在这里开展业务带来的财务报表的重大错误风险，那就不是认定层，是报表层的，是广泛的，是整体的。好，你资产的流动性出问题，不懂装懂啊，这就已经在讲17章第3节对持续经营能力的疑虑的事项了。什么叫资产的流动性出问题，对吧？啊，你不能变现。还有你的客户流失不是流失一个，为什么客户流失？就像银行挤兑，那不是一个人来取钱，对吧？还有融资能力受限等这些呢，可能对持续经营能力产生重大的疑虑。它是什么报表层还是认定层？报表层，是整体是广泛，就是说这个内容就相当于很八卦。注册会计师啊，实际的思维或者是我们在考审计一定要有点八卦。比如说2023年春天的事情，对吧？特斯拉降价，美国的硅谷银行破产，这些事项你不能说都不知道，你要去想这些事项是什么问题，肯定带来的是什么。就是说这个公司在硅谷银行硅谷银行破产，他的这个钱收不回了，你说是一个什么事项，对吧？所以对他可能会影响他未来的持续经营，影响这个比如说硅谷银行W 公司在硅谷银行，它的业务融资也有，它的流动资金也在硅谷银行，那么就受到了这个这样的突发事件的影响，带来了 W 公司的持续经营能力这个生活无处不审计。所以我们这些内容都是要结合当下或者结合这个现实的，要很八卦的啊。好，举第二个例子，管理层缺乏诚信或者承受异常的压力，怎么啦？他完不成就要下课，他承受异常的压力，他就说明舞弊的动机和压力，或者管理层凌驾于制度之上，就会有舞弊的机会。管理层凌驾就有舞弊的机会，管理层有异常的压力，他就有舞弊的动机或压力。还有管理层不诚信，他啥事都做了出来，对吧？那么这些问题都是报表层而不是认定层，那怎么办？八卦你一定要会扒，这就是八卦，你就要懂，人家都懂，你说我不知道。哎呀，凭什么这个管理层缺乏诚信就会带来财务报表层次的呢？你说你还不懂，那就聊天就聊死了，对吧？这个人家都懂，就是你要把这些八卦的事情知道。好，那我要评估的时候，对财务报表整体产生的影响，也有可能，请注意啊，对财务报表整体产生影响，不能说就对认定没有影响，不是的。所以我们要从2个方面来评估，比如说评价这些风险对整体的影响，还要确定对某一个认定有没有影响。很显然，举个例子啊，刚才老师也给你举了，比如说我们举了一个例子，超出正常重大的关联方交易，这一笔多少呢？只有一笔业务5000万，它跟对财务报表的影响是整体广泛的，因为它改变了被审计单位的亏损，由亏损扭亏为盈，它是一个财务报表层次的重大超报风险，同时它也影响认定呢。那么收入的是什么认定呢？发生认定呢？就是说一个风险因素影响财务报表层次，不见得就对认定没有影响，我还一定要就落实到可能它影响到认定层次。但是请听，比如说这个被审计单位客户流失这个事情是什么？是导致被审计单位客户流失了，主要的客户都流失了，他没办法持续经营，他就没有到某一个认定，但是他就是报表层的。持续经营能力的问题带来的是财务报表层次，它很难得说具体到某一个认定，但是我
超出正常的重大的一笔关联方交易呢，它既是报表层，也影响到认定层，对吧？我就确定它是否言外之意呢，就是说会带来某一个风险因素，带来财务报表整体层次的重大超过风险，不一定带来认定层。记住，举例，比如说重要的客户有时融资能力受限，这个都是持续经营疑虑的，会带来财务报表层次的，它没办法落实到某一个认定。但是超出正常重大的关联方交易的一笔5000万的交易，导致他收入确认了5000万，它既是财务报表层次，又是认定层次，所以他说要是否影响认定，不见得全部影响，咬文嚼字，咬牙切齿啊。好，那我要考虑与财务报表存在广泛的风险，我看可能同时影响认定，是不是可能吧？好，教材题开始举例了。那我们要评价是不是存在整体广泛啊？那么还有呢，是不是能够识别出多个易于发生错报的认定呢？我们有可能影响认定，有可能不影响。举例，老师也给你举例了，这里还有举例，比如说被审计单位面临经营亏损，且资产流动性出现问题，依赖于尚未获得保证的资金，那么持续经营就产生了财务报表层次，那么可能需要使用财务报表编制基础、清算基础。那么这个时候呢，它就是报表要重编。我的天哪，巨额亏损不能持续经营，财务报表就不能按权责发生制，它就按清算基础重编报表之后的报表我再去审计，那它影不影响认定呢？那很多项目都变了，那肯定影响了。那期末数都变了，本期发这个确认计量都变了，当然影响，对吧？好，再来看第二，受到其对被审计单位内部控制体系各要素的了解。谈到了解内控5个要素，我们知道了，我们反复讲有5个要素，5个要素的哪几个是影响报表层呢？你看对财务报表层次影响的，要受到被审计单位内部控制各体系，它就是了，比如说风险评估内部环境风险评估和内部监督，老师讲了，它主要是间接控制，那么他们有缺陷，影响的是报表层，对吧？好，还第3，受内部环境和某些外部事项影响，财务报表层次的还可能受到内部环境存在的缺陷，基础不牢，地动山摇还有某些外部事项，比如说经济下滑、出口订单受到美国的什么什么限制，对吧？然后呢，卡脖子，对吧？这个就是报表层的外部的。好，第4个，重大错报风险，无论是报表层、认定层，还要考虑舞弊导致的既有报表层、认定层，他就会说，舞弊导致的重大错报可能与注册会计师的财务报表层次的风险尤其相关。当然，舞弊导致的也有认定层的比如说，他说，如果注册会计师通过询问了解，被审计单位财务报表有申请贷款银行呢，被审计单位向银行贷款，银行呢要求被审计单位提供一份审计完了的资产负债表、偿债能力从而确保被审计单位要获得这个融资嘛。注册会计师可能认为，影响固有风险的舞弊风险因素会导致发生错报的可能性，所以银行、被审计单位可能会多记什么资产收益，少记什么这个负债和费用，因为它的目的是要向银行骗钱，对吧？申请贷款其实向银行融资嘛，骗钱，那么就会夸大什么？把报表好看，就是夸大资产和收入，隐瞒或少记负债和费用，然后达到银行批准你这个公司的贷款的一个授信，然后呢，你取得贷款。那么注册会计师就分析，这个就有舞弊的动机呗，舞弊的动机，舞弊风险就是舞弊的动机和压力。好，那么第4个就是对风险应对的影响。这个问题呢，就是第8章第1节。这个问题呢，
第8章第2节，如果我识别了财务报表层次的，那我就叫总体应对措施；我识别了认定层次的，就叫进一步审计程序。等于说，我的风险报表层和认定层，我怎么应对呢？审计准则做出了明确的规定，在第8章第1节、第2节展开。对，好，刚才说的是报表层，注意，在评估报表层次的重大超报风险的同时，某些还可能影响到认定，但是现在呢，就直接评估认定。我们应当识别我识别的时候应当识别为认定层次的哪些呢？某固有风险因素，大家看，可能导致某认定的错报，但是不会导致报表层的。老师也举例了，比如说你的存货存货，再举一个例子存货的12月31号，这个存货呢，根据我们采购合同这个快递已经把这个存货送来了，已经在仓库里有发票没到，采购发票没到，或者是说货到仓库，发票没到，被审计单位应该暂估，如果都不暂估，就少记了原材料和应付账款。那么这样一个事情，这样一个固有风险因素，会在年末少记货到单位到的这个存货，你说它对这个固有风险因素现实当中就存在，那么这个固有风险因素会带来财务报表的什么？是认定层还是报表层？是认定层。那意味着期末的存货少记了，应付账款少记了，就是这个具体的错报，与财务报表整体不存在广泛。好，老师举了一个例子教材里又举了2个例子，请看，比如说被审计单位复杂的联营和它这个联营和合资的复杂，只能是说这个长期股权投资的，它在这个计算确认计量，它的计量长期股权投资它的计量的错误，它不带来报表层，带来的是某一个项目的某一个认定。好，他又举了个例子，比如说被审计单位存在重大的关联方交易，该事项可能表明关联方及其交易的披露的认定就是说这一笔重大的，它并没有说超出正常重大的，对吧？重大的关联方交易呢，它会带来你在确认和计量的错报风险，使认定层不存在广泛。好，那么第2个角度就是2023年变化巨大的，请注意，在这里呢，我们在评估认定层的时候就有2个概念是新的，第一个叫相关认定，第2个叫相关交易类别账户余额，对吧？那什么叫相关认定？什么叫相关交易？这个相关，请注意，我们先来给大家回顾一下教材 1.3 认定的类别。请看对于利润表的项目，我们有6种认定的类别。这个在教材的第1章第3节我们讲了，只要利润表的项目有发生完整性，金额不正确叫准确，时间不对叫截止，放的地方放到报表的某一行某一列以及附注当中不对叫分类，还有列报。所以对利润表的项目就是6个认定。相关认定是指什么呢？你就要具体到，不能说被审计单位的某一个项目，比如说营业收入我简称利润表的营收，他会不会说我审计被审计单位甲公司2022年的报表，营业收入的6个认定都有病？怎么可能呢？比如说刘老师，我既有高血压又有低血压，怎么可能呢？所以你说，哎呀，刘老师你血压不正常，什么不正常？你一定要说是多了还是少了，是高了还是低了。所以相关认定就是你要诊断清楚，就说没有必要把每一个认定都去审计，他有病的地方我就去审。就是我评估的时候我不是为了评估走形式，而是我要真正的诊断清楚。好，这个是新表述需要区分好相关认定和相关交易类别账户余额和披露。相关认定是什么？我认为那个地方有错报的地方，那个认定就是相关的。你看
我识别出是利润表的，还是资产负债表的，还是披露的某项认定存在重大错误风险，那么这个认定是相关的。好，请看我审计甲公司2022年的报表，我们认为甲公司啊有多计利润，高估利润啊，多计利润。甲公司呢高估利润，我这样写啊，粉饰报表。那么这个认定就有错报，这个就没有，对吧？它高估利润就高估收入，它不能说高估利润，它高估收入又低估收入，不可能。所以我们诊断的时候就是说啊，我如果认为被审理单位有舞弊的动机和压力，会高估利润，粉饰报表，完成考核，完成业绩，完成这个行业的排名，它会高估利润。那么往往我们把这个就不管它，知道吧？举个例子，所以我要诊断它是哪一种病情。比如说刘老师血压偏低，那我就不能去吃降压，降压把我搞死了，对吧？所以他就说，就是说相关认定就是什么呢？他得了什么病，我就把这个认定作为我诊断的，知道吧？好，存在相关认定的这个交易就是相关交易，相关就是你要具体，就到底我的认定有6种，你是哪几个认定有问题？好，资产负债表也是一样的。比如说我们审计上市公司的应收账款，你刚才审的收入高估收入，应收账款呢，它的认定它有问题的就是存在，这个完整性呢它就没有问题，这就是相关的。当然呢，可能权利义务也没问题，可能分类列报也没问题，它就是一个是这个存在，另一个就是期末少提了坏账准备，这2个就是相关的。那意味着还有4个呢就不管，这4个就没毛病，知道吗？啊，如果我认为收入它是为了高估利润，那么应收账款它就是高估，收入就是高估，那么这个认定不是重点，这个分类列报都不是重点，准确性也不是重点。那么有2个重点，一个发生，一个提前确认，我截止测试有提前和推延。所以这就叫我们在评估的时候就要诊断清楚，不能一声说诊断刘胜黎血压不稳定，血压不正常，你说清楚什么不稳定不正常，到底是高还是低，对吧？就是要你刺破，你不能说啊，当然不是刺破血压啊，你要到底说清楚是哪一个认定，相关的认定就是哪里有错报的认定，你不能说都相关。所以大家注意，这就对我们审计实务工作的底稿，你就要诊断清楚，你诊断的是什么病，那意味着剩下的4个就没有病，你不用做程序的，因为他的病情是高估，他就不可能是低估了，低估就没有错报。好，一样的道理，以应收账款和存货为例，你诊断的问题是高估，那么2个，第一个期末的就多计了，也叫存在认定，第2个期末的这个存货也好，重新计价你就少提了，对吧？这就叫相关。他说的很文绉绉啊，就是这个相关大家明白，建立概念，新提法就是我们不能将被审理单位，比如说你要审计收入，你把每一个都作为他的错报，你评估他每一个都有错报，他除非这个财务老总是神经病，对吧？不可能的，财务老总很清醒，他没有神经病，懂了吧？所以我们注册会计师的底稿你不能，有的事务所他每一个都有错报，他每一个都诊断为病情，不可能。所以这一次就要提出来，你到底诊断的这个被审理单位，他在这一年关于收入、关于应收账款、关于存货啊、关于商誉，他到底什么病？你要刺破它，就是你一定要诊断具体，就是所谓的相关，对吧？相关认定就是你要说具体，新提法啊，你要听懂了不难。那么第4个问题呢，就是说我确定相关认定和相关有什么作用啊？有什么作用啊？就是说可以帮助我们去到底
就更好的具体化的识别和评估，就是诊断，更好的诊断病情，对吧？你不能说这个病人不舒服，到医院哪一个科室都去看一遍，哪一个科去看的时候都有说他有问题，那晕菜，就这个意思，诊断清楚。好，那么在确定相关的时候，要不要考虑控制呢？请注意，注册会计师识别某项认定是否属于相关认定，应当依据其固有风险，而不考虑它控制风险。话说回来，我先要找到相关认定，再去看这个相关认定反正是有毛病的，那么它的控制住了没有？我不是去找啊，注意这个观点很重要。我先要我识别它哪里有病情以后，我再去看它的控制，对吧？只有才能先识别了，才考虑相关控制。我的天哪，这个在2023年是100%会考的。先找到相关认定，再评价它的控制是不是有效。请注意，我们在轻松过关1同步练习题也给大家编的题的，这个不得了，这个不得了啊，这个也很重要。对，然后呢，我要分别评估。我相关认定，我识别到某一个认定有问题，我分别评估固有风险，先评估固有风险，再评估什么控制风险。这个100%会考啊。好，不多说啊。好，我首先依据固有风险，从源头上解决哪里有问题，我再去评估它建立的控制，对这个固有风险的控制。好，评估认定层的，我们知道要分别评估啊，应当分别评估固有风险和控制风险，避免在认定层次的固有风险控制简单综合都有问题，不能说都有问题，先要知道哪里有病，再知道它的病情怎么样，控制住了没有，就是说内部控制对它有没有效果，不能说都是100%，不行。好，那么在评估固有风险的时候，请注意啊，整个第7章有4个概念，或者我们整个的审计教材，一个固有风险，第二个固有风险因素，在第1章第5节讲过，固有风险等级，本章讲固有风险水平，本章讲固有风险，第1章第5节，第7章第5节都讲。现在大家注意啊，固有风险是一个概念，固有风险因素是一个概念，固有风险等级是一个概念，固有风险水平是一个概念。这4个概念在2023年不考都是不可能的，你别搞晕了，它们不同，知道吗？现在我们讨论评估固有风险，你要评估固有风险，你要考虑什么？请注意，我识别出的认定层次的重大错报风险，我觉得这个发生认定有错报，你下面就要评估什么呢？评估它的固有风险是2个 A 可能性 B 重要程度，你必须从2个维度来评估。好，固有风险如何以及在何种程度上影响认定容易发生错报的，第一个是可能性嘛 A， 第二个呢，财务报表层次的重大错报风险也可能会影响了认定。好，我们在评估错报发生的可能性 A 重大性 B 的时候，应当根据发生的可能性综合起来，来对固有风险的评估风险的固有风险等级是综合，对吧？固有风险等级可能性大，影响程度大，那固有风险等级肯定很高，这个严重程度很高，但是可能性很小，它的固有风险等级不一定高。你想想，可能性很大，这个影响程度很大，那么这个综合的影响固有风险等级很高。我们说可能性很小，这个但是一旦出现问题很大，这个固有风险等级不一定高，对吧？所以我们说固有风险还需要识别和确定它是不是特别风险。那么我要综合考虑什么呢？后面讲到了它要有交集，
就是说他们有可能有交集。什么叫交集呢？后面有讲的啊。比如说我们说可能性是 A， 我用横轴表示，影响程度是 B， 但是呢我的影响程度是这样的，我可能性是这样的，他们没有交集，我们就说，哎，这个固有风险等级不是最高的，它一定是要有交集的情况下。你看我的可能性是这么一个曲线，我的影响程度是那么一个曲线，这个事情即使发生它没有影响，有影响程度它不会发生，懂了吗？所以后面要谈到一个交，就是它实际上就是会发生的意思。好，你看啊，某交易易于发生，我评估的固有风险可能高。接着看，在考虑固有风险在何种程度上影响易于发生的，有助于我去识别它的固有风险，并设计它有可能发生，但是没有说，或者说发生的可能性很高，但是没有说它影响程度，对吧？好，评估固有风险，待一会在后面它就开始展开了啊。第二，我先评估固有风险，再评估控制风险。什么叫控制风险？控制风险我要评估它是有条件的，如果预期它有效，大家注意啊，因为我评估是因为我了解了嘛，了解了。假定说 D 用 OK 表示，那我是要做控制测试的。话说回来，他说在拟测试控制运行的情况下，我就应当评估控制风险。等于说你不测试，因为我评估它是 OK， 那我就测试它是 OK 还是不 OK， 这是叫我要测试，所以叫拟测试，我就应当评估控制风险。但是如果我本身这个业务啊不用去测试，就一笔，比如说2022年贝斯利单位的资本公积，它只有一笔业务，你就不用管它控不控制了，把这一笔去确认它有没有错报，我不准备测试它。那么我这个业务就是一笔业务，你还去看它的控制干嘛呢？我不用看控制，我直接就做细节测试，确认它今年确认的资本公积一笔对不对就够了，是不是？所以我如果说我要去测试它，我就要评估控制风险，这是我不需要所有的控制风险我都要去评估。第二，如果我不测试它，我就将固有风险的评估作为重大超报风险的评估，对不对？我作为重大超报风险的评估是啥意思呢？就说资本公积就是一笔，它的发生就是一次，金额很大，这个我不做控制测试，我就直接把固有风险作为重大超报风险。如果说我要评估控制风险的话，我就要先考虑固有风险，然后再去评估控制风险，它们的综合的影响就是重大超报风险。言外之意，他是这么说，他的意思就是什么呢？并不见得对报表的认定成的每一个项目我都要评估控制风险。我不做控制测试，我就不评估它。我做控制测试，我评估它。我之所以评估它，是因为我准备要做控制测试，它低我才能做测试。如果它本身控制风险高，我也不做测试。还有本身我这个业务就是一笔，我不需要就依赖它控制测试的，我直接做细节测试。对，好。那么在确定特别风险的时候，注意看最后一句话，在确定特别风险，我首先要评估固有风险的等级，等级较高。那么作为我考虑哪些风险达到和接近固有风险等级上限的基础，如果它是最高级呢？你看啊，如果我将固有风险评估为接近或达到了固有风险的等级的最高级，那么我就要评估这个固有风险就是特别风险。话说回来，顺着看，特别风险是什么？第一，固有风险因素已经达到了最高级，那这个管它有没有控制，我都要评估为固有特别风险，这是一个啊。第二，其他审计准则的规定，我应当将其他审计准则是指什么准则呢？主要有两个，第一个就是 13.1 的考虑舞弊的问题，也就是114号准则，就是 13.1 的。第一个呢就是舞弊风险，
第二呢，管理层凌驾。管理层凌驾的就是管理层有舞弊的机会。还有呢 17.2 当中的超出正常重大的管理方交易，不管他有没有这个能力等级是多少，都是特别风险。所以特别风险有2个角度，以前呢只从审计准则的角度，2023年呢就加了一个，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其他的审计准则，包括舞弊、凌驾和超出正常重大的管理方交易，它是应当作为特别风险，没问题。还有呢，除了这个之外呢，如果固有风险等级是最高级，那么这个事项也是特别风险。比如说收入确认如果我们评估被审计单位的收入确认与它的固有风险等级是最高级，我们也要评估为特别风险。但是是不是特别风险呢？我要评估。对，好，这个大家要注意啊。还有2种特殊情形，请看，第一，仅通过实质性程序无法应对的其实就是我要依赖内部控制。这个是不是特别风险呢？它不是，但是是一种特殊的。第二，重大的交易，请注意重大的交易，对重大交易类别的考虑，如果我识别评估存在着我从哪里来重要性和审计风险的角度来讲，那么我也要把它作为什么相关的认定。好，还有2个问题。哎呀，这个报表层、认定层它是有关联的，它不是孤立的。就说如果我识别出来认定层次的重大超报风险为某些，就是说假定说我识别出来了一笔管理方交易 17.2 的超出正常重大的，那么它一定是认定层的，它同时是什么？报表层的。这是第一。第二呢，财务报表层次的呢是广泛的，它是报表层的，它也影响了认定，认定层的影响的报表，报表层的影响了认定。所以我们要综合起来考虑，就说某些事项既带来报表层又带来认定层，知道吗？它不是说一个风险因素只带来报表层或者不会带来认定层，不是的，它有相互的影响。最后一个问题呢，就是如果我在评估这个识别和评估重大超报风险的时候碰到这2种情形，就是现在的问题是不是说它的风险等级是多高，固有风险等级是最高级了，而是我不可审。哪2种呢？我本来是审计被审计单位的报表，可是它的会计数据的状况和可靠性，会计记录的状况和可靠性存在重大问题第二呢，管理层程序严重有疑虑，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不审了。好，比如说2019年就考了，通常可能导致我对财务报表整体可审计的事只有2种，会计记录、诚信。它这是单选题，你就去找会计记录、诚信，找有没有诚信那就是的。还有个会计记录的状况可靠性存在重大问题，它没有，单选题嘛，那就找管理层诚信存在重大疑虑。所以这个呢，什么时候可审，什么时候不可审，这是大是大非原则问题原则问题有2点，这是要背下来，对吧？那么刚才老师给大家讲的就是第7章第5节的第1个考点4个点，其中呢，在识别评估认定层次的时候有新的提法新的提法一定要按照这个讲义去掌握比如说它的作用、步骤那种说法都是文绉绉高大上的，你一定要去训练自己。我评估呢，一定要评估2个层次，然后呢2个层次之间它是相互有影响的，对。然后当我评估的时候发现这个会计记录状况和可靠性存在重大疑虑，或者管理层不诚信存在重大疑虑的时候不可审。所以刚才老师讲的是第7章第5节第1个考点，识别和评估财务报表层次和认定层次的重大超报风险，其中谈到了固有风险等级固有风险因素有新的提法，变化还是很大的。所以请大家呢按照什么？按照这个讲义去理解，去稳固别指望看一遍就掌握千万不会。好的，这是本节的第1个考点。我们休息片刻再看怎么去评估固有风险等级第2个考点。好的。